来了，还好吧？没事儿。张伟想要跑，被我送回来了。江安生呢？下楼去跟我拿检查报告了。郝先生，头发越来越长了。回海州，该修一修了。其实也不用，长头发挺好的，不是马上要办婚礼了？我的婚礼，你来吗？算了，我又没江安生那么大的气量，说不定我会忍不住想要揍他那张臭脸。你敢？好，不敢。我下午就回海州了，谭大把我的身份证明提交上去了，上级部门还要问一下藏风行动的事情，我得回去配合工作。好好配合。有什么需要我帮助的，你要告诉我。小武，我从没想过要伤害你。以前那些事，我一直没有找到机会跟你解释。算了，反正都已经过去了。现在有机会了呀。我想听你解释。在我之前，老姚其实派过一个卧底，大概不到1个月的时间，身份就爆了。那次任务失败之后，老姚就打算安排我成为下一个卧底，但是一直找不到安全渗透进去的机会。塑造一个假身份需要时间，想要不出纰漏，更需要耐心缜密的安排。所以藏风行动就一拖再拖。当时我还在丰州区的刑侦2队，我办案风格是出了名的强硬，你知道的，我得罪了不少人。有一天，我的中学同学突然联系了我，说好久没见了，想要一起吃个饭。结果那是个局，他们一伙人都被人收买了，在饭桌上就开始搞我，把我灌醉了，给我弄了个仙人跳。他们原本的打算是将我送到宾馆以后，再以普通市民的身份向治安大队举报，让我做不上警察。但我的酒量挺好，中途就醒过来了。原本我打算直接离开宾馆，但是一想，老姚等了好久的机会，这不就来了吗？老姚，你听我说，现在有一个突发情况，但我觉得这是一个好机会。我现在在一个酒店里面，我被人仙人跳了。你放心，那个女的我已经控制好了。我只是觉得咱们要不要借着这个机会将计就计？确实是个好机会。一直以来，那个犯罪团伙对新加入进来的成员都特别警惕。与其让他们查出来我的警察身份，不如从一开始就告诉他们我以前当过警察。就是这个仙人跳的局，老姚把我弄成了一个眼看着要晋升却惨遭内部构陷的倒霉蛋。老姚让我不要离开宾馆，他说会在证据里边放一包白粉，以非法藏毒的罪名把我关进古华监狱，让我有机会光明正大的接近何文。原本一切都挺顺利的，除了你。让我相信这一切，挺难的吧？老姚安排的审讯是专门审给你看的，证据链什么的都扎扎实实的，做的挺好的。
判之前都不难，因为你调查阶段需要回避，难的是在判之后，你总是要见，我实在扛不住，我只能不见，见了也不说话。你后悔吗？周双没有死得不明不白，你也没那么爱哭，是了。不愧是我喜欢过的人。那当然。好了，我该走了。你的江教授说不定在外面假人晃悠了好几趟，再待下去，说不定真的会打起来。企业那台相机的存储卡。不知道怎么回事，烧坏了。我找人看过，坏了就是坏了，数据恢复不了。谢谢。不需要跟我那么客气。好好照顾周姐。一向如此。